OK， 这个车伤就这么一点伤啊，很小，它对车况有没有影响啊？一点影响都没有，跟事故有关系吗？它跟事故没有关系。像这一块部分啊，它的角度是非常刁的，像这种地方呢，它就反面就非常好修。为什么？因为反面有深度的地方呢，它的斜边起来它都是没有什么复杂程度的。比较复杂的地方呢，就是手伸不到的地方，有的是比较好调的，有一些反面的它就比较长，比较长。这个呢，对吧？有补焊的位置。那个小孔啊，只有这么一个孔，这个地方看到没有？现在里面没有焊巴了，对吧？